8年了，小花的遗体一直静静地躺在河北衡水市第四人民医院太平间的冰柜中。2009年10月，8岁的小花横穿铁道时被火车撞死。由于始终无人处理尸体，该医院将北京铁路局起诉至法院，索要2009年10月12日至2016年8月23日起诉之日的停尸费，共计29万9640元。医院方面诉称，2009年10月12日，铁路局将小花的尸体送到医院太平间，医院多次要求其缴纳停尸费，但对方以未与死者家长达成一致为由一直推脱。铁路局方面表示，当年事发后与小花父亲石某协商，将小花尸体停放在医院太平间，根据规定，死亡人员应在7日内火化，但家属不积极寻求司法救济，还以不火化要挟加码，因此停尸费应由家属承担。北京市一中院一审认为，铁路局与石某系共同委托医院存放尸体，铁路局可在支付该费用后与石某协商解决费用的分担问题。随后铁路局方面不服，提起上诉。2017年3月30日下午，法院进行了二审。铁路局方面认为，只有亲属才对小花的尸体享有所有权，铁路局没有权利火化尸体。庭审结束前，医院方面表示接受调解，但铁路局方面拒绝，法院随即宣布休庭，本案没有当庭宣判。庭审结束后，有媒体从医院方面代理人处了解到，小花的父母是拾荒者，母亲有精神障碍，无法正常交流，家中除了小花外还有多名子女。此前医院方面也希望派出所能联系小花的父亲协商支付停尸费，但对方一直没有露面，直到2016年，其父石某因犯罪获刑。代理人表示，他们认为是铁路局和女孩的家人共同委托停尸，所以在联系家人无果的情况下才起诉，要求铁路局支付停尸费用，毕竟时间这么久了，也该给孩子的尸体一个妥善的安置。新京报东新闻综合整理报道。